国语有声善书。无极禅画院，南天虚元堂善书，皇母慈音，主祝仙佛为无极皇母大天尊。本堂主席观圣帝君登台，圣事母娘临堂，命本堂福神十里外，命本堂城隍五里外，公接一驾，其余神人排班后驾。驾前九天玄女仙姑降。诗曰：岁月蹉跎短，青春惜贵长，修行圆梦想，奋进助辉煌。圣事母娘临堂，神人静心接驾，不得失仪。无极皇母大天尊降，亦是诸贤卿及诸儿女免礼赐座。诗曰：碧瓦朱门九孔桥，昔时古韵未全消，老街辟道今犹在，留与游人说旧朝。亦是娘今日以忧郁源自于欲望执着为题，供诸儿女勿免。忧郁源自于欲望执着。昔时有一屠户之家，饲养了上千只牛，为了让每一头牛都能够健壮肥美，因此屠户雇请专人天天牧放这群牛到牧草丰美的地方吃草，再逐日挑选最肥壮的牛只宰杀出售赚钱。时光日复一日的过去，这群牛虽已经被宰杀超过一半，然而这群无知的牛儿却浑然不知，依旧每日开心地吃着草料，嬉戏玩乐，跳跃奔逐，或与同伴以牛角抵触争斗。其实不仅这群牛如此，世间的人儿也是一样，不懂得无常的道理，只知储聚财产，贪图五欲之热。有的人为了永不满足的欲求彼此伤害，有的人则为了欲求无法满足而抑郁。但当无常来临之际，又无能力超越，突然掉入轮回的深渊，生生世世无法出离，这样的人生又比牛高明多少呢？当一个人不顺心时，最容易引起心情郁闷或沮丧，例如得不到想要的人是物时，或失去拥有的人是物时，或与不喜欢的人是物在一起又无法逃离时，或遇上衰老病痛死亡时。这种郁闷或沮丧与欲望执着程度的强弱有关，欲望执着愈强，郁闷或沮丧就愈重，欲望执着愈弱，郁闷或沮丧就愈轻，而具体表现出来的就是嗔心。欲望和需要不同，一个人的欲望会随着岁月的增加而增长广大，花样也愈来愈多，而且欲望是无止境的，所以无法如愿的比例亦会愈来愈多。因此现代人时常情绪低落，郁郁寡欢，甚至形成忧郁现象，这可以说完全是自寻烦恼的结果。其实世上所有的人都一样，出生，暂时存在，慢慢衰老，然后死亡。每个人奋斗一生，带不走一草一木；执着一生，也带不走一分一毫。不论贫贱富贵，总有一天都会走到尽头。没有人有特殊的待遇，也没有人有任何例外，所以没有什么可以执着的。故能接触修行，乃是一位有福报的人。因为修行与世俗生活可以同步进行，而修行能带来平静，能少欲知足，能洞察身心实相，能超越世间忧恼，最后能断除一切烦恼，不会因变迁的现象而快乐悲伤，过着有品质充满智慧的世俗生活。惜诸儿女免勿行之。各位善信大德您好，由于天时紧急，应赶紧行善度众，以弃天心。目前无极直辖全真堂正在募款兴建全真大道灵修院，期望众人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相关资讯可至无极直辖全真堂网站详阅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赞或分享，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上天的用心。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未来会随时公布新的影片哟。